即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哎，他要是收了个礼物，要发朋友圈是吧？对。但是他发朋友圈没有用啊，他朋友圈里没有人啊。对吧？男的都让你删了，女的可能也会让你删了。他是一个成年人，他应该也必须自己去上课。 自己去面对生活和客户，自己站在这个舞台上和所有人交流。刚才不是和赵川老师聊得挺好的吗？我也没看你有意见呀。赵老师对你不是威胁，但是其他人都不行。下边坐的小哥哥，是吧？绝对不能让他们看见你女朋友。 你是一个占有欲极强的人，占有欲是因为害怕失去。对，我非常怕失去他。但是，一把沙抓得越紧，那沙子就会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，最后就没了。他现在就属于这种状态，他要逃跑。他如果嫁给你，你一如既往的有现在这样的表现，他就会失去全世界。 你觉得作为一个女生，她是会选择失去一个人，还是失去全世界呢？是你，你怎么选？你以爱的名义挟持了她，她爸瞅你能顺眼？作为一个成年人，你要非常清晰地认识自己是谁，自己能做什么，自己拥有什么，而不是大言不惭地站在舞台上告诉我们：我养她，你拿什么养她？ 拿他自己家的房子的房租吗？我如果没听错的话，我们现在月薪差不多3000块钱左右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其实挣的少啊多呀都无所谓的，关键是你要有一个正确的价值观和心态，面对爱情，面对生活，他是一个人，独立的人，他有自己的思想，有自己的行为准则，请你尊重每一个人，好吗？ 祝福你们，谢谢。好，谢谢周岩老师。来来来，伯鸿兄啊，小伙子，我和你说，你又不是他爸爸，他又不是个孩子，你不好好工作，去陪读干嘛？现在做父母的对未成年人的孩子的手机，我们都尊重，我们都不去检查。他只是你女朋友，你有什么权利去检查他的手机呢？ 还有一个现代女大学生和异性正常的交往，这有什么问题啊？你有没有考虑过你的这一些做法，确实违背了他的意愿？当然，我看得出这个男生是真心喜欢这个女生，但关键你爱的方式是错的。刚才给你鼓掌的都是男的，没女的。爱情当然要有爱情的安全感。 但作为一个男性，爱情的安全感从哪里来？来自于相互的信任，来自于你自己给自己的自信。如果有了这两点，你根本不用去想这些什么治标的、治本的这一些办法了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谢谢包红兄。好，沙娜老师。 刚才您说到这个，就我爸说了，女人只要负责在家貌美如花就可以了。 现在社会啊，这话也是说给所有的女生听的。婚姻关系已经从这个圈养型变成合伙型了。合伙型是什么？我们经济的共享、责任的共担、风险的共担，这种观念你要转变。当然还好，这个女生她不相信她只要在家貌美如花就好了。其实。 让一个女人完全在家貌美如花，是对她的一个束缚，是对她的毁灭。其次，我们来说你付出这件事儿，拼命的付出，结果就是会毁掉一段关系。因为你一味的拼命的付出，你就会觉得自己有权利，那这边被迫接受享受的这一方就会觉得自己有义务。你拼命付出享受的权利是什么？ 你要删除你朋友圈所有的男性朋友，所以到最后，拼命接受的这一方，他时间长他就会受不了，他会逃离。
因为你在觉得付出的时候，自己好像就高高在上，我为你都付出这么多了，我一颗心全给你，我所有的世界全是你，我为了你，我把我这边的工作辞掉，我去陪读，你爸能做到这样吗？我能。当你有这样的心理的时候，你就会觉得，那我当然有权利要求你做一些事情，因为我是这样对你的，你也应该这样对我。但是孩子，爱情当中不是这样的，你这样对他，你不能要求他一样对你，这是你爱他的方式，可是他爱你的方式不一定是这样的，你不能以你爱他的方式要求全世界都这样来爱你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所以希望你明白，这样的付出是要细水长流的，你爱是可以，但是如果你拼命一股脑的全部甩给他，不管这是不是他要的，那不叫爱，那只是一种自私。如果真的爱他，你要想想他缺什么，他需要什么，用心去爱，去感受，好吗？